什么呀？睡觉。我知道你没睡着，我也睡不着。一大早搬家，别闹了。可以啊，挺结实的嘛。哎，你蒙乡下人呢？啊，现在说加钱，你凭什么？你别以为老子好欺负，我告诉你，昨天电话里说好了的，怎么今天就全成了屁话了啊？说涨价就涨价，跟你老板说好了的，150块钱全搬完。嫂子，你别急啊，你看你们家这胡同这么窄是吧？我们的车得开不进来是不是？我们要把这么多东西都搬到那个胡同外头去，你不加点钱，你自己也不好意思呀。好，好，好，你加加加，快点搬，别再跟老子搞花样。宝莉，你又抽什么风啊？我马上走人，颠也颠不了几分钟，麻烦你再稍微忍一忍啊。小宝，快点，快点，小宝。什么呀？走啊！13楼，左边第一个房间，坐电梯上去啊。晚一点，晚一点。往右一点，右边，哎，别靠墙啊，别靠，哎呀。嫂子，你别在这里嚷了，我们现在摆的是个大致位置，等下再慢慢调嘛。还慢慢调？这么结实的地板砖让你们划出道道来了，调。哎呀，师傅们辛苦了啊！来来来，点个烟休息一下。来来来来来，哎呀，今天太热了。哎，小宝，小宝，来了。下去买几瓶雪菲利啥的。嗯。来。马学武，我出钱，他们做事儿，天经地义。刚才在那边。坐地涨价你不吭声，现在跑出来发言，你自己看看，他们干的什么活？烟不要钱，汽水不要钱，你当时在厂里搞招待呀？真是贱！太脏了。抽根烟吧，大哥。谢谢谢谢。好嘞。哎，兄弟啊，我们虽然卖力气，干粗活，但家里老婆呢，都还挺贤惠的，那过得比你舒服多了。哎呀，我看得出来，你在外头呀，大小也是个干部，但那又怎么样呢？你被这样一个女人管一辈子，真的挺可怜的。说什么呢？啊，你说什么呢？走。不要脸！你再说一遍。哎，宝莉，别走，给老子站住！来，来，
爸爸的福，咱们搬了新家，干杯！来，今天高兴，随便你怎么样，我不跟你吵。小宝，从今天开始，你有自己单独的房间了。爸爸妈妈尽量给你创造好环境，你要更加努力学习，知不知道？嗯。来，把昨天学的诗背给爸爸妈妈听一下。爸爸不想听，我不背。你还真是姓马的呀？嗯，妈妈一个人想听行不行？走走走走，吃饭。我刚才坐在马桶上啊，我就在想，原来厕所也可以是香的。我们以前都是在公共厕所蹲坑，今天算是托了你的福，有了单独的水管、单独的厨房、单独的厕所。你还在生我的气啊？大男人这么小心眼儿，去洗了睡。放心，今天晚上我不会骚扰你的。李宝莉，我要跟你离婚。没事儿，怎么了？说请一天假，结果三天没来，今天一来又变成这个鬼样子。他给我打了包票，说这个月多卖两包。你劝劝他，他这么不上心，搞得我是毛脚乱麻。好好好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走走走，哎呦，慢点儿。走了啊，那个老板走了。好好好，小姐，你这是什么茶呀？还敢卖18块钱一杯？我们这儿一直是这样卖的，喝不起就别喝呀。你说的什么话？正宗的中国话。你这……哎呀，算了算了，我们就是找个清静的地方说说话，你跟个服务员吵什么呀？他妈的，狗日的刘东风！我跟他说了多少回了，你在外面胡搞，搞成什么样我不管，你别搞到家里来。我刚到九寨沟去玩几天，回来累得要死，还让我捉奸在床。你说我怎么办？我不想闹都不行啊。刘东风太有本事了，
太他妈长能耐了，为了那个婊子把我打成这个样子，个王八蛋。你怎么了，宝丽？狗日！我没吃亏啊，我把他那脸抓得满脸花，他都出不了门，他跑到他妈那儿去了。他还给了我8万块钱呢，真的，我真的没吃亏。别哭了，狗日的马学武要和我离婚。马学武，你怎么敢呢？我也不清楚。你不是才搬了新屋？他什么时候回来呀？这些天都是半夜才回来，不是说加班，就是接待领导。谁知道真的假的？我就跟他耗着，看他能怎么样。别哭了。想开了，男人嘛就他妈那么回事儿，无非是他要走，你要是不想留他，就把那存折啊房子啊都看紧点，让他滚。你要是想留他，你就想办法把他拴在自己身边不就行了，别把自己搞得那么可怜。阿爹，钱吗？妈，我上学去了。嗯，听老师话，好好学习啊。芬呐，你这个屁股最翘，你怎么放不开呢？邢大姐，哟，稀客呀，我来找你搬救兵了。哎呀，你们厂办又不出人给我排节目，还搬个什么救兵啊？哎，这是真的很着急的事情。什么事儿啊？这关系到大家的年终奖金，帮个忙嘛。哎，边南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哎，何嫂子，来来来来，老板叫他，他先谢谢。哦啊，杨杨，吉家嘴，10块钱啊。哎，宝丽，你怎么又偏心呀？哎，这么轻的东西，你个大男人好意思啊？边南，哎，那边又叫了，跑快点，跑快点，快。哎，何嫂子吧，这月清洁费交了吗？哎，何嫂子。哎，新来的，新来的，你不知道何嫂子不用交清洁费的？谁说的？是谁让你收的呀？健健呢？叫健健来。我跟你说啊，我早就说过，这新来的就要到保利再来受教育，知道吗？对吧，保利？真够贫的你。走走走走走走走，走了，宝丽。好。
说的挺有味道的。来，接着说呀。再回来没啊？我立马站起来说，我不同意你的说法。别的地方不敢讲，但是在我们厂，那是已经进入共产主义了嘞。局长问，这话怎么讲啊？哎，我说，在我们厂，工人各尽所能，领导各取所需。对，好像真的是这样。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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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哎，喝一个，喝一个，喝一个。我当时变得糊里糊涂的，我哪还记得什么呢？星大姐好像喝多了。她能喝啊。我看你喝的蛮少的。我不怎么能喝酒。你们工会喝太少啊。哎呦今天有点喝多了。哎呦，我这头啊晕晕的。慢点儿。来，星大姐喝多了，喝点热水吧。好好。马学武，你今天这么晚回去行不行啊？别等会儿你们家李宝莉又得在门口跪搓板了。没事儿。小宝，你作业做完了没？做完了。那你进来，妈妈跟你说点事儿。哦。回来啦。吃了吗？给你留饭了。加班，大家一起出去吃了。小宝，还不睡觉？哎呀，怎么不脱袜子啊？来，我给你脱。来，爸爸，你别生妈妈的气了，你别再睡沙发了。宝莉，你别这样。哭哭什么哭？就知道哭啊你！一边去！吃了，哦，才吃。马主任，生日快乐！哎，你怎么知道我今天过生日啊？我在工会管了几年福利，这厂里好几百号人，哪个几十升，什么时候办的喜酒，什么时候生的娃，还有什么时候死的，我都知道。哦，我知道了。
怪，小景啊，狗日的马学武有问题。你抓到了？还没有，不过他今天真的露了馅儿，天天不回家，也没见他打个电话回来说一声。今天这么早，专门打电话到店里来，说晚上要接待领导，不回来吃饭。不回来就不回来呗。哎，你打算怎么办呢？我倒要看看他接待的是哪个领导。进来。不需要，好，直接走。小宝，妈妈，你怎么来了呀？小宝，今天爸爸妈妈有事儿，你去干妈那儿住一晚上啊。钱省着点花啊。自己坐车去吧，快去啊，路上慢着点啊。马学武，这么着急干什么去？我先走了。你干什么呀？开房啊！我想问一下，刚才是不是有一男一女来开房啊？在哪个房间呢？你问这个干什么呀？是这样，他们是我的亲戚，我有钱托他们带回老家。
他们半夜还要赶火车，开的应该是个钟点房。我才两天没看，新月都和那个男的在一起了。这么漂亮的姑娘，不知道中了什么邪了，非赶着给人当小老婆。说的是啊。206。谢谢你啊。小心摔跤啊，慢点儿。我要举报，民主路楚雄大厦正对面的巷子里，桃园宾馆206房间。有人正在卖淫嫖娼。过江的车子啊，快点走。大姐，你没事吧？我老公正在搞别的女人，你说我有没有事？派出所也知道什么情况，所以问了一下，连笔录都没做，他们就走了。你不用再说了，具体的我也不想听。男人嘛，只要有女人主动贴上来，哪个不像猫掉了爪子？有人跟他，是他有魅力，我不计较不就可以了？快点滚上来，还在这现眼。宝莉，我对不起你。你要是想离婚，我……还说这些干什么？走，我们回去。
吃饭呢，宝丽。嗯，来，何嫂子坐。哎。我准备过两天回老家去阵子，先找点别的事儿做了。等到快入冬换季的时候，我再回来。嗯，回去看一下孩子也好。回头我给你打电话。好。三碗。嗯，健健进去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嗯，没听说。嗯，因为什么呀？这回是大事。我听那些扁担讲，当阳人在这里抢地盘，瞎搞。结果健健去找他们谈，哎呦，把那个带头的人呐打得不得了，要死了。这次判了十几年呢。马学武，好，去打瓶酱油上来，小景来吃饭。好。马学武，你别在屋里还穿着脏衣服，先换上去。这个宝丽啊，就会做这几道菜，回回都一样的。是啊，菜没变，有人的口味变了。马学武，你怎么不吃啊？不好吃啊？嫌不好吃，找别人做给你吃去。爸爸，走去玩吧。小宝，你作业做完了吗？做完了。做完了。小景，哎，慢吃啊。嗯。你对你们家马学武有点过分啊！不管怎么样，他还是回来了。我要不打电话报警，他能回来？你说什么？你疯了？我就是不想让别人把马学武抢走。你早干什么去了？你早为什么不好好对他呢？你要让他赖在你身边不想走，那才叫你的本事。我老娘去世的时候，他是怎么跪在地上保证一辈子好好照顾我的？我家里条件是不好，菜场卖菜人的姑娘，可凭我的长相追我的人也不少，这你知道。我选他个乡下人是他的福气，他凭什么不好好对我，还要我好好对他？你别瞎说啊，净说些狗屁话。就是因为你这么想，你才总也抓不住他。一家人了，你还总是乡下人，乡下人的挂在嘴里头，伤人呢。男人都是这么贱，当初那么求着我，还不是这样找别人？跟刘东风一样的。你别把马学武跟刘东风比，刘东风那就是个混蛋，马学武是被你逼到这条路上去的。我告诉你，你这才是狗屁话。小宝，你别又来吵我们，爸爸在教我做数学题。我是想说，早点睡，别熬夜啊。你到底行不行？
老娘，以后小宝天天可以跟着你了。哎，宝丽妈，哎，宝丽，老娘来了。小宝呢？小宝，小宝。哎呦，奶奶，我的孙子！哎呀，长高了，长高了。小宝，作业做完了吗？来，马学武，进来一下。来，奶奶给你买个糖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老娘没有地方住，只好来跟着我。我是独儿子，老头又走得早。宝丽，我是想跟你商量的。怪不得昨天晚上八心八肝的跑到我这里来蒙表现，闹了半天是要把你妈接来。真是可惜啊，你的伙计太不给你争气了。李宝莉，你莫说这样的丑话。我说丑话？搬进新房子一天安生日子都没过过，就这么大点个房子怎么住啊？你去找外面的婊子帮你伺候老娘，我不管。房子是厂里分给我的，我让我老娘来住，要你管。马学武，你蛮狠的呀！有本事你告诉老娘，你的厂办主任怎么丢的？好不容易过几天安生日子，你又生事儿，你到底想怎么样啊？马学武，马学武，过来一下。做你作业去。
喂，周芬，是我，马学武。哎，你别挂，你最近怎么样啊？我很想见你。你吃啊。你老公不会说什么吧？我出来吃早饭，碰到以前的同事，有什么问题啊？你还好吧？自从那以后，我就回了车间。我看你像还好，有点放了心。我没有别的意思啊，就是想见一下你。哪怕听一下你的声音也可以。我对不起你，连累了你，但我对你是真的。我蛮喜欢你。马主任是个挺好的人，但是不太怎么懂女人。十四个人不能再多了。十四个人，一线都不止十四个人。哎，那是没有办法的。我跟你说，留下年轻的、技术强的、能干活的人啊。哎，小五啊，今天怎么来晚了呢？厂长，来来来，小五，我跟你说个事啊，你要有心理准备啊。厂里边呢，马上要宣布第一批下岗人员的名单，有你一个。凭什么让我下岗啊？哎，这还用问啊？在外面那些瞎搞的人多的是，但是被公安局抓到的就你一个。上面局里领导对你这个事很烦心，厂里边怎么好再有你？来来来来，小五，先抽根烟。哎哎哎，雪武，雪武，雪武，你要到哪儿去啊？下雨了，小心点啊！你怎么来了？买袜子啊？宝丽啊，你跟我到厂里去一下。怎么了？不会是马学武又跟哪个女的搞上了吧？我们家马学武是不是二进宫了？他又怎么了？这样吧，你先看一下这些东西是不是你老公的。是啊，他人呢？有个事情我跟你说一声，今天中午有个人跳了二桥，这些东西都是他留下来的。你说是谁跳了桥？情况是这样的，
我们在这衣服里头发现一个钱包，钱包里有个身份证是马学武的，还有一封遗书，你看一下。人生真是痛苦，有些事情我无法面对，老娘对不起，我不能为你养老送终，还要求你帮我照顾小宝。小宝，对不起，以后数学题就要靠你自己做了。宝莉啊，是我不该提前把下岗的事告诉给学武，我真的没想到学武会这么想不开。宝莉，就当这儿只有我们两个人，你想哭就哭，喊出来舒服一点儿。我不值得为他哭，我想不明白，好不容易搬了新屋，一下子说离婚，一下子又跳了江，到底为什么呀？我第一次去你那个新屋啊，我就觉得那个房子有问题。我当时不好讲啊。怎么了？你自己回去看看呐，恨不得七条、八条路都从你家楼下扎过去，各个方向都有。风水上这叫什么你知道吧？万箭穿心。住在这样的房子里不好。你别吓唬我。什么万箭穿心呢？我就不信这个邪。楼里住了那么多人，未必家家都闹，现在出了事儿了，说是万箭穿心。照这样，马学武往江里一跳，奶奶小宝都得我罩着，我越是要说这叫万丈光芒，不会叫我的家散了的。小宝，以后你跟我一屋，让奶奶住你的房间啊！我不跟你屋，我跟奶奶睡。你别跟我来劲啊！我就跟奶奶睡。你再说一遍，你再说一遍，你再说一遍。哎呦，别再嚷孩子了。学武让你嚷的跳了江，难道你让我们也去跳啊？啊？什么叫我吼的跳了江啊？我也下岗了，不一样找事儿做。汉口下岗的人这么多，都学他，长江都堵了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孩子现在正是难过的时候，他想跟着我就依着他。其他的事情以后再说，行不行？
话都叫你说了，我能说不行？这房子虽然是我儿子的，你也别以为我想长期在这里住下去，我只是舍不得我的孙子。学武走的时候不放心，他叫我帮助照顾一下。等我把他儿子照顾成人了，我马上就走。到那个时候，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我才懒得管呢。奶奶，你别走。不哭，宝宝。你真的打算不干了？你一个月给我2000块钱，我就做。嗯，你吓唬我呀？有2000块，我不是自己赚。说的是啊，一个月就这点钱，老的小的都等着我养。我办呢？你要挑扁担？以前是我罩着你，现在要你带我入门啊？这些都不用说的了。你们家男人的事情啊，我也听别人说过了，现在真的是很邪呀，上吊的、割手腕的、挑河的、吃药的，多半都是男的，比女的还多些，真的是阴盛阳衰呀。那个没有鬼用的男人，我不去想的。嗯，我现在就是要一个人把家里撑起来。嗯，干嘛？可以，你不娇气，做得来的。我一个女的挑扁担不比男人赚的少，凭什么呀？还不是我勤快，我做事仔细。你看我身上收拾得干干净净的，别人拉货都愿意找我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我一个月下来起码要赚1000-2000块。这么多钱？哎，我能做哎。哎，大话就别说了，来，扁担借给你去试半天。哎，对了，小心点啊，别把我的东西撞坏了啊！哎，好了，这儿，来，到了。哎呦，哎，轻一点吧。来，扁担，给你10块钱啊，谢谢啊。你又不能帮我一辈子，我这个拿好哎，再不到半天我就赚了50几块了，我蛮知足哎。我们两个是一起长大的，你怎么能让我看着你这么受苦啊？好了，你说的那些劳神的事儿，我真的做不了。我就是出把子力气还可以，再说我又不是什么娇小姐出身。小时候我不是经常帮我老娘去挑菜，没事的啊。好了，哎，来了，你慌什么呀？还要吗？嗯，来，小宝，来。嗯，这是今天赚的钱，多买点好的，做个小宝吃。嗯，这我知道。不用你说，嫂，奶奶以前是中学老师，学习上有不会的，主动问奶奶，
妈妈忙着赚钱，没那么多时间照顾你啊。小宝，爸爸的照片收起来，别老放在屋里啊。不，你别想。谢谢啊。哎，你找谁呀？我去跟我儿子开会。已经迟到了，让我进去啊！哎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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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好好。今年是考后估分在填志愿，这可以算是件好事。以前都是先填志愿，再考试，背水一战，没有退路。现在起码可以做到心里有数。不是叫你不要来吗？小宝的大事，我能不来？我们发的这个表里面呢，画了分数档，还有跟往届成绩的对比，你们可以看到自己的孩子属于哪个档次。像我们这样的重点中学，划分的档次还是蛮准的。哎，我们家小宝又是第一名哎！你是马恩昭的妈妈。这是谁的扁担呀？又是第一名哎！我哪天把那个成绩单拿来给你看看。小宝下面压了多少人啊？一个年级十个班，三个火箭班，我们家小宝火箭班第一名。嗯，你就等着享小宝的福了。那哪有那么快享福啊？大学四年，光学费多少钱？还不算生活费。万一他再考个研究生啊、博士啊，还不得勤把苦做啊？嗯，渐渐，渐渐，咋说？真是渐渐，渐渐，渐渐，来来来来来，吃了没？哎，老板，来瓶啤酒。渐渐，你回来了。哎，我先走了，你吃。你等我一下，哎，何总。那么怕我？怎么他妈我一来全吓跑了？你有什么可怕的呀？哎，你原来卖袜子卖的好好，怎么做起扁担来了？几百年前的事儿，不说了不说了。
娟娟，真想见到你，真的很高兴，但是我真的得走了。知道您很忙，你有什么打算啊？我能有什么打算？这条街啊，欠我的钱很多啊，老子挨一个要。老子要东山再起。小宝，小宝，小宝啊，我刚才叫你，你没听到啊？以后走路别戴耳机，后边来了车怎么办呢？啊，这回你妈说的对啊，走路的时候是要小心点啊。嗯，知道了。我今天看到报纸上的说，高考的时间改到6月份了，那可是够紧的，没多长时间了，你准备的怎么样啊？啊？小宝，跟妈妈说说呗。妈妈难得早回来一天，平常都碰不到。还可以。啊，还可以啊。哎，作业多不多呀？啊？从小到大，你除了作业做完了没？作业做完了没？你还会不会说点别的呀？我是关心你呀。你也是，关心也要关心到点子上啊！说你没文化吧，学到现在了，基本上都已经定型了。做家长的，只要不影响孩子的心情，这就可以了。我是没什么文化，但我的心是好的呀。见吧，哎呀，你操什么心？来来来来，谢谢啊。嘿，宝丽。哎。哎，去哪儿？我捎你一段。汉正街。哎，上上上。哎，我来，给我。怎么样，还行吧？不错啊。什么时候弄了个车子呀？别人抵债抵的。你去要债了？啊？就要了个这？切，人家瞧不起啊。是蛮好的，我还怕你去要账又跟别人打架。我有那么傻呀？我在里头蹲10年，白受教育了，没那么傻了。哎，我的话现在都搞不留，知道吧？这个扁担早晚要还。啊，宝丽啊，你最不济你弄个拖车，知道吧？要不然啊，你就得跟那楼盘一样，
早晚要被淘汰的。哎，中午怎么迟到了呀？中午那个是你妈妈吧？你的名字好像叫小宝啊。啊，站起来，自己不好好学习还打扰别人，你别以为在重点中学的火箭班就进了保险箱，你们的追求应该比普通班的学生高啊。父母培养你们这么多年是为了什么？就知道跟别人说话。你怎么不学别的成绩好的？不学别人家里条件虽然不好，妈妈扛扁的还年年得第一呢。啊，坐下。妈，有个事儿跟您商量一下啊。何嫂，就是跟我一起挑扁担的那个，他家孩子出了点事儿，在工厂里头手被机器夹了，我想借给他1000块钱，这个月生活费要是差一点，你垫下啊。你以为我的钱都攥在手里没用啊？小宝的复读机、参考书，不都是我买的？还要交学费，你赚的钱呢刚够生活的。你实在要借那就借吧，可以后不能再这样了啊。小宝高考完呢，刚好满18岁。过去他小，有些事情呢，我也不好开口。你守了这么多年也不容易，现在好了，孩子成年了，该上大学了，你的任务也算是完成了。以后你要是想再找个人呢，我也不反对，但是有一样，这房子是学武留下的，你抽空去办个手续，把房子过户到小宝的名下啊。何嫂子，何嫂子，宝贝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要？哎呀，钱呢？不能要，你拿着拿着，拿着，把钱放好啊！好，你好，好啊，谢谢了。哎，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你也住这里啊？我怎么会住这儿？这我妈的房子，我过来帮她收个房租。我说呢。你先忙，我走了。哎，我送你送你，黑灯瞎火不方便，走吧。何嫂子真是可怜，这么辛苦，孩子还出了事儿。我一会儿回去给他送点钱去。哎，我在那个偏的地方租了一房子，准备跟张三啊弄一货运点，装修好了你过来看去。好。好，好什么呀？你又不能给我带生意过来，你个挑扁担。停这儿干什么呀？
健健，过来。哎，别，健健，不要，不是，健健。吃不下。哟，怎么样？这么快就有了？哎，那可不能干粗活，要干细活。说什么呢？哎，我跟你说，我那货也能弄啊，你过来看一下。啊？我没时间。嘿，我在里头十年，现在外面变化这么大啊，这么时髦，这么开放，完了跟没事一样。滚！找老子心烦。怎么，啊，几天都没出宫啊？孩子这两天就高考了，我想在家好好照顾小宝，做点好的，奶奶也可以歇歇。那我替小宝领你的情啊。嗨，哎，这几天你总在屋里晃来晃去的，万一影响了他的心情，这不多此一举吗？你呀，还是出去打工也好，去玩也好，等他高考完了再回来，行不行？小宝说的呀。他没说，这还看不出来啊？这几天你总在屋里晃，晚上睡觉他在床上翻来翻去的，睡不着。好，那我走啊。鱼做给他吃。嗯，冰箱里还有排骨，不需要督促他。我知道。你说这十年抗战你都过来了，别在这几天掉链子呀，你明白我的意思吧？鬼牌子！哎，我这正忙呢，回头再说吧。健健呢？健健喝酒喝多了，天黑不小心掉到沟里面去了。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等过几天，我们家小宝考完了，我就回去。他能考个好大学，老子就什么都不求了。找李宝莉。哪个？你真的在这里？奶奶病了，你还在这里玩？奶奶病了。我刚把奶奶送到医院去，别以为我要求你帮忙。要不是明天高考，奶奶我自己会照顾。我这就回去。恶心。
小杂种，欠抽了吧？你别添乱，我走了。不要脸！说什么？见见，找死来了！哎，哎，哎，别打，别打，别打！他要考试啊，见见，孩子明天要考试了，见见，见见，别打！让他们走，走，快走，走，走。小宝，小宝，妈妈真是该死，妈妈该死，小宝，老天爷保佑，别影响你考试。小宝，小宝，妈妈错了，妈妈不好，小宝。反正是能打点操心的。暂时就这么多，你先拿着，最后再算医药费啊！你这是干嘛？哎呀，拿着拿着！哎，别！哎呦，我跟你赔礼道歉，那天实在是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拿着拿着。哎，你别这样啊！拿着，你反正也赔我税了，我又不吃亏，你别倒给我钱呢。婊子养的，我傻是吧？我真傻是吧？我早怎么没想到出去呗？早想到，只怪他今天这么惨。你知道这买卖，你别哭啊，别装的跟很有感情一样的啊。好，倩倩，谢谢你，你说的蛮对。谈感情，伤钱，说清楚了就没事了。哎，可不是嘛！哎，宝丽，哎，都市网上登的是你家里的小宝吧？哎，庄行员的妈妈叫什么夫人呢？哎，请客啊！哎，请客，必须请客吃饭啊！哎，都要享小宝福了，哎，真了不得呢。真是没想到，你叫我回来吃饭啊！我说，带你们出去吃点好的。在哪里吃不都一样？啊，是，都一样。来来来，来，哎，是啊。今天是该让你爸爸好好看看。哎呀，我终于是要熬出头了，小宝考得这么好。哎，这几年我没白辛苦啊。马学武，你记得我当初怎么跟你说的呀？啊，今天先敬爸爸一杯。
这第二杯啊，要敬奶奶。我这一天到晚的在外边奔，都是奶奶照顾你。奶奶督促你学习，奶奶辛苦了。来，你要记得奶奶的好啊。我一个老太婆了，有血压高，喝什么酒啊？哎呀，要说辛苦呢，这么多年你也吃了不少的苦。我嘴上是没说，可这心里是有数的。哎，再辛苦都过去了。来来来，抿一下，心意啊！好好，来来来，小宝，来来来来。这第三杯啊，我敬你爸爸。马学武，你有什么资格给我爸爸敬酒？我敬你，我跟你喝完这一杯，从此以后你就不是我妈妈。你说什么？小宝，都是你害得我十年没有爸爸。现在我终于长大了，考上了大学，我不要你给我学费。我有奖学金，我还可以去打工。我再不要你管。房子是爸爸留下来的，你搬出去，让奶奶住。小宝，你可以去找你那个，没有谁会拦你。我为你辛苦这么多年，到头来是我害了你。你不认我，还要赶我走，就是怪你，我就是不认你。小宝，你跟你爸爸一样没良心。我不会走的。我跟你说，你别逼我。哎，小宝，我以前真是傻，八心八肝的为别人，结果一点好都没捞到。我早就跟你说过吧，你的那个房子，那真是叫万箭穿心。这下好了，连儿子都在跟你闹，还是为了这个房子，你说这是不是叫命啊？我就是不信这个命。他要跟我争房子，我就跟他争，看将来穿了哪个的心。我要跟你单独谈谈，不在家里，去楼顶天台。马文昭，我生你养你，大半辈子都是为你活的，你有没有良心啊？我当你还是小孩不懂事儿。昨天的话，我当你没说过。房子的事儿，我问过律师。我是你妈，我抚养你，你也有义务赡养我。就算是打官司，你也赢不了。我们是亲母子，世上最亲的关系，你别再伤我了。我伤你？你自己看，这是我在爸爸书里找到的，他知道你不看书，放在跟前你也找不到。你把那婊子的照片给我拿走。今年年初，我终于把他找到了。你找那个婊子做什么？
我们好好一个家，都是被他搞垮的。到底是哪个搞垮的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就是要搞清楚，我们家里到底出了多大的事儿，会逼得爸爸去跳江。你是谁啊？你跟着我做什么？那时候，你爱没爱过我爸爸？你跟他好不好？你爸爸走的那天来找过我，我要是知道他要走，我无论如何也会留住他的。小宝，你别信那个婊子说的话。你知不知道那天警察是怎么跑来的？不知道。是有个女的打电话报警，说206房间有人卖淫嫖娼。你说会不会是你老婆？爸爸已经死了，我没有办法去问他。以后你可以比我先见到他，你可以跟他对峙。我终于知道爸爸为什么自杀了，我才知道你原来这么阴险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我不信，我不信，我不信。我一直不明白，为什么爸爸在遗书里没给你留一个字？奶奶说是因为爸爸在外面有了女人，对不起你。后来我终于知道，爸爸跳江全是因为你毁了他的人生，还装成原谅他、包容他的好人。爸爸知道，是你害了他，他心里多痛苦、多绝望，你知不知道啊？你怎么能这样对你妈呢？啊！不管怎么说，她是你妈呀。就因为这样，她才有机会伤害爸爸。你这样说啊，你就还是个孩子。天都这么黑了，该不会像雪舞那样想不开吧？
万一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这会后悔一辈子。你还不知道他，他才不会想不开呢。小宝，快去照一下你妈啊！你不去啊？我去。你到哪里去找啊？你知道他到哪里去了？奶奶，你别这样。等一下我去找。但其他的事，你就别再劝我了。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婆婆，给我们拍张照片吧。婆婆，快点啊！你按一下这个键，把我们都照进去，把后面的将军也照进去，好不好？谢谢你啊！快点，快点！哎，等等等等，快快快！好美丽阳光，好好美丽将军的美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妈，这个你先收着，看哪天小宝有时间，去办下过户手续，啊。宝莉啊，小宝这孩子不懂事，我说他了。我想通了，我最对不起的就是小宝，他那么小就没了爸爸，我又没有时间照顾他。刚才回来的路上，我就在想，我的孩子好像从来没像别的孩子那样疯啊、笑啊、玩啊，好像心里压了个事儿似的，不像个孩子。要是我走以后，
他能像别的孩子那样高兴，那样玩，叫我干什么都可以。其实想通了，有多大的事儿啊？他要就让他拿去，我哪个都不欠了。小宝一会儿就回来，要不等他回来你再走。我赶着开工啊。宝丽啊，小宝还小，不懂事。以后他要是想开了，他不能不认你这个妈的啊。哎，我也没想到这孩子这么绝情，我这心里也不好受。没事的，我就是想啊，自从搬进这个房子，每天的日子过得都是揪心。要是当年马学武跟我提离婚的时候，我跟他离了，说不定没这么多的事儿，大家都过得蛮好的。哎呀，都过去了，走了。小心点啊！哎，好，走了。哎，哎，宝丽，你还有没有什么话带给小宝？哎，宝丽，哎，我听何嫂说你要搬他那的，怎么了？有什么打算？还有半辈子要过，先搬出来再说呗。还在生我的气呀？我就是个嘴欠。哎，你要心里不爽，你扇我两耳光，我保证一句话不说。你别老是跟我嬉皮笑脸的，老子是个命不好的人。嗨，我现在正站在一万根穿心箭前头，你还往我跟前站？我们都过了半辈子的人，谁比谁强多少啊？什么万箭穿心呀，说的怪吓人的。我不信，我也不怕。走走走走，跟我走。走。喂。别看了，走走走走走。婊子呀！哎，推一下，推一下。走。